郑重马上就要刑满释放，你可以亲自去问他。后天监狱门口一定都是记者，他们爱怎么写怎么写，我对他必须有交代。你身上背的13个合同，你要不要交代？你的客户你交不交代？莫弃权当事人郑重今日出狱，表示与双海关系普通，并非朋友。随后记者问双海方，双海方不置可否。我觉得您这事办得不地道，把我看得太低了。那你为什么不去见他？天没亮我就去了，我不敢下车，我没法面对他。他为了红豆那个，不但没有帮他分担，我责怪他、埋怨他，甚至对我还恨他。我是觉得我不是个人。那咱们现在有什么办法能帮着他？我们是干什么的？因为屁大点事儿就把你击溃了。你我那场拳赛又不是你的错。小时候你跟我讲，你要做最硬的拳手，要勇往直前。结果呢，这么一点小事儿你就怂成这样，一辈子不见面了吗？我错了。你是兄弟，我是大哥，有什么比我们的感情更重要？有福一起享，有难我当，为你为红豆做什么我都心甘情愿。对不起，好了，挺简单的事情，被你搞得那么复杂。经此一穿，他们俩的心结应该也解开了。